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思海，欢迎再次收看《厨娘香 Q 秀》。今天站在我旁边的是我非常喜欢的经典老师哦。今天我们要呈现给大家的，也是大家一吃之后就绝对不会忘记的一个口味哦，非常特别、很道地的这个我们台湾呢这个原住民的这个马告。所以我们请经典老师跟全球的观众朋友先问个好。主持人好，还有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经典主厨，今天很开心又来到我们厨娘香 Q 秀的节目。我刚刚讲到的马告哈，可能国外的观众比较不清楚，给观众朋友看一下这个马告啊，其实它长得有点像胡椒粒，对不对？对，它其实马告它有另外一个俗名，又叫做珊瑚礁，不是水底的珊瑚哦，不是在水里来在修的，它是就是山上的胡椒，对，所以它的味道呢比较特别，它比较清香，跟一般我们所接触到的黑胡椒或白胡椒，它其实味道不同。它这个味道跟日本人吃的山椒好像又不太一样。对对，不是哦。对，通常这个椒呢都是有麻，不然就是有辣。对，然后有一个特殊香气，很香。那对，我想说，刚才我们厨娘姐这样一闻，有没有觉得说它有一点点清凉？对对，所以一开始它涩吗？是没有错，它就是会比较清爽。那我不晓得说我们的观众朋友跟我们厨娘姐想到清凉，你会想到我们一个日常生活的一个用品，清凉牙膏，没错，所以它跟牙齿有关。就是说，在原住民呢，他们习惯说，就是说，如果说你有那个龋齿或蛀牙、牙疼的时候，把这种那个马告咬一咬，它有一点点麻醉止痛，对，而且可以预防蛀牙。哇，那这个我要带回家。虽然我牙齿很好哈，但是我觉得难怪今天看到这个经典老师要分享这个马告做的这个咸猪肉，我就特别的嗨，因为真的很好吃。我们赶快来看一下怎么做。OK。那其实我们不管说腌咸猪肉，或者是像我们今天要为大家呈现的这一道呢，原烤马告咸猪肉，其实都一样。我们要先准备腌料。对，那我们今天准备的腌料来讲，主要的这个香料有马告跟这个八角，那我们就是说这个八角跟马告我们重点你要把它压碎，那它的香气才会出来。对，好，那这八角是我们把它压一下。那这个压很多方式啦，就是说我们用个塑胶袋去拍也可以或者说我们把它放在这个锅里面，不用姐不用担心，很安全把它这样压碎。你有没有闻到说这个香气有没有？已经出来了。对，真的已经出来了。对，其实我很害怕这个八角的味道，尤其你去吃到的时候。对。它有一点那种甜甜的、怪怪的甜点。可是呢，很多卤味里面很香。你没有加八角，就是少了一味。没错，就少了香气。尤其我们就是说，像我们像我一样从小我们去吃那个板的有没有？它会放那个瓜子，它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香料，就是这个八角。对。所以我从小不爱啃瓜子，就是因为它有八角。因为怕八角。但是我自己在卤什么猪肉啊、牛腱啊什么，我都会放个一颗。对，还是要放，没有错。OK。好，那我们给镜头稍微看一下，就是说，我们把这个八角跟这个马告，把它整个这样子，其实压碎就可以不用说压得很细很碎。那如果说有的时候我们可能我们的观众朋友啊，会有一些可能他是要做这种做生意用的，那你可以考量说用食物处理机量去整个打这样子比较省力啦。OK， 好，那这个压碎就可以了。我们再给我们镜头闻一下，镜头没办法闻，我们再给我玩一下，再玩一下。真的是真的很香，对不对？它香气又不一样，而且这个马告很特别它不是说只能做这个咸猪肉它有做一个饮品的话，大家很喜欢喝的饮品。我们观众朋友要不要猜一下是什么饮品？它加在里面，甜的饮料。你该不会是加在咖啡里面吧？接近了，但是我们不是咖啡更接近了。巧克力奶茶。大家会想到哇，这个马告是腌咸猪肉了，怎么做奶茶？我跟我们这个电视机前面的全球的朋友分享，马告这个鲜奶茶，哇，它真的很棒。好，再接下来我们就要把酱油加进去了。对，来，再我们把酱油加进来。好，然后再来我们要加一个很特别的这一个液体。好了，我们请厨娘姐闻一下，跟大家讲这个是什么老师，你把我当成要去考什么证照的吗？这个去，这个可能是水吗？老师今天稍微太郑重拿错。没有，他故意想说我会不会说，真的，今天这个米酒怎么那么清香，还是什么？没有，其实我是真的是，这不是米酒，这个金门才有的
哦，高粱。对对对对，其实要腌这个咸猪肉哈，跟我们做那高粱香肠一样。你用这个高粱下去，你会发现说，哇，这整个肉的香味不一样了。拍谁啦？不是哇，这话是醉啦。好，那我们一样把这个高粱酒加进来。那其实像这个高粱酒的量，就是我们的电视机前面的朋友可以自己斟酌一下，你喜欢味道重一点，多加一些；那不喜欢的话，用米酒也没关系。对。好，那再我们加一些糖。我们用的是2砂。对，用2砂。那其实当然是细砂也是可以哈。那这个糖的话，我们最主要就是说让这个咸猪肉吃起来它有一点点干，然后不要太死咸这样子，所以这个量也不用很多。那这个很重要的来，我们厨娘姐再帮大家闻一下，这个也是很棒的一个香料。我们刚才讲的卡布奇诺要用到的啦，肉桂，这是我的最爱呀。对，没错没错。好，我们把它这样拌匀就可以了。那其实像我们这些材料都不难取得。那如果说像这个珊瑚椒，我们观众朋友，你觉得说比较不好取得的话，其实可以用什么呢？我们用黑胡椒代替也是可以哦，它也另有一番风味哈。好 ，OK， 那我们把这一些这个整个腌料拌匀之后，对，把它整个放下来，就可以了。对，哦，那包括说，如果我们的观众朋友喜欢那个蒜头啊，加个蒜头好像也很棒哦。我们今天有没有蒜头呢？厨娘姐借我1半蒜头好不好？我想多个蒜味。不管你有没有蒜头啦，反正就去左右邻居也借1颗蒜头，把它丢进去。应该不难的，对对对。如果没有蒜头，来跟老师借没关系哈。结果观众朋友说：“老师，我人住在加拿大。”这样哦，哇，那真的是不好意思了。老师如果去加拿大再见您了哈。好，那我们就把它整个腌一腌。那除了就是说腌这个五花肉以外啊，当然是其他部位也可以，包括说像梅花肉啦，或者是像那个猪里脊也可以，或者刚好我们思涵姐讲的鸡肉、鸡腿，甚至说牛肉都 OK。对，但是这一边还有一个老师，很多国外的观众朋友，我们那个 Thanksgiving 的时候，不是要烤那个火鸡 turkey 的时候呢，你不要用传统的这个烤肉酱哦，没错，就用今天经典老师教给你。我跟你讲，你身旁的那一些老外朋友一定对你服服帖帖，对，因为实在是太和解，他们会很惊讶，怎么世界上有这么好吃的烤肉？因为外国人最爱烤肉，对，但他没有料到，哇，原来我们这种中式的加上原住民风味，居然这么的厉害。好，我开始回家种马告了。我们会建议就是说啦，如果说像我们的观众朋友准备的话，譬如说如果早上去市场嘛，腌一腌，晚上烤。那或者是说我们今天腌明天烤，它味道就整个 OK 了。对，可是你这个洋葱是在做什么的？哦，对，我们这个洋葱就是说我们待会会切洋葱丝，然后稍微把它冰镇一下。那因为这个肉我们在吃肉的时候，要加一点点这种洋葱丝或者是像蒜苗来搭配，吃起来其实更对味。是的 ，OK， 好。所以呢，我们先把它送进烤箱，要烤多久？温度多少？我们看肉的大小，像我们这个肉来讲差不多烤个大概20到25分钟，那用200度。对，那如果说我们的观众朋友你去买的肉可能比较厚的话，可以就是说请我们那个肉商帮你再切对半，再来腌，不然你太厚会烤很久，而且不容易入味。OK， 反正猪肉是一定要熟啦，牛肉你还可以说半生不熟，没错，对不对？猪肉一定要熟哦。对，所以我们烤这个猪肉的话呢，我们不要胸高啦，是，阿妈胸长啦，没错，因为实在是太好吃了，真的。我跟你讲，老师，我忍不住我要先偷跑。全球观众朋友，大家看一下，对，真的就是这么好吃哦。我非常喜欢吃咸猪肉，以前那个咸猪肉我们都知道是客家料理里面非常经典对，真的一道料理。不好意思，你只要到那个客家餐厅，就是我。对，你只要到那个客家料理的餐厅呢，一定会有这道客家咸猪肉啊。对，但是我们今天用不一样的素材呢，来吃看看原住民咸猪肉啊。没错，大家吃了一定不只爱他们丰年祭的舞蹈，一定也爱他们的这个咸猪肉。是的。那我们接着把腌好的咸猪肉呢，把它移到这个耐热的一个器皿上面，然后我们准备进烤箱。以200度大概烤20到25分钟就可以了。哇，厨娘姐没有闻到一股，真的是我闻到已经流口水了，所以说不出话来，对不对？傻愣在一边啦，因为这个真的是我小时候的味道，老师，香气满溢这样子。对啊，对，这个五花肉还真的是我想应该很少人可以拒绝这个五花肉的这个，而且我们这个肥瘦比啊，真的是这个真的可以讲是完美，你看。肥瘦分明，所以这个吃起来就不会油，不会腻哇。那就是说这边要提醒我们观众朋友，就是说你这个肉烤好的话，不要马上切，我们会建议就是说放个大约3到5分钟，因为这个肉当你烤好的时候，它其实里面呢，它整个温度都还是在一个对流它还在烹调当中。
那我们建议说，你放个3到5分钟，让它都均匀之后来切，它那个汁才不会你一切它就流失这样子。我们那个节目有一个部分很重要，就是说我们那个主厨跟我们主持人呢，一定要帮大家做试吃这个。老师，你在那边切很烫，对不对？很烫，我很想吃看看。不过这，这蛮好吃。那加好吃呢，没事，我主持人吃了，那个主厨没有试吃就讲不过去。怎么会有这种老师啊？我先试吃一下，这个，我还是只有那句话要讲啊，怎么会有这么好吃的烤咸猪肉呢？好，现在是最开心的Happy Ending。没错。